其实我们这几天上的能源教育呢，比较是从科学的层面来探讨净零耗能。那我们今天特别从东部请到郑汉文校长，他其实本人非常难得来到台北，那我也很少看到他穿鞋子哦。今天有在，所以穿鞋子。那每次去学校看到校长，他就是跟着学生赤着脚，然后到处跑这样子哦。我希望有一天我们也可以做到那个程度。那现在我们就把时间交给郑校长哦。那这个题目其实非常非常的吸引人，大家应该都跟我一样非常的期待。谢谢的，有问开了，开了，对，好，谢谢大家。怎么志荣讲完之后就感觉要掉眼泪？可能也想到纳马夏那边又风灾了，因为88风灾在我的生命落下很深，就离开南台湾之后的第八天就发生了很大的事。那不过今天又是一列的自强号火车又车祸，那就在南回的路上，所以我常常跟人家开玩笑说，我们要回去真的很难，难回啊，难回。那如果从北边走，那更不用讲，别回了。所以有时候就是只是在不同的地理处境上，可能每一个面对的不一样。不过今天我来到这里，一直蛮惶恐的。这种惶恐就像我们来的一个居民要去花莲的时候，他沿路一直听到屏东，屏东，他就很紧张。我要去花莲，怎么沿路到哪一个地方都在念屏东？后来才发现错了，在卖便当。那我到一直一路走过来，我也是很担心，因为毕竟台达电这种高科技的场域，要去谈一个跟自然就是 nature 这样的东西，是不是能够连接起来，我其实很担心。不过我就能够说我所知道的而已，就像一个原住民被叫到法院，然后要去证明说这个水坝对当地的绿区环境没有什么影响，那也被要求左手按着圣经，右手高举要发誓的时候，等下发誓的时候必须说，等下你所说的都是真实的。他听到真实的这两个字以后，赶快放下来，我不敢说，不敢讲，因为我只能够说我所知道的。那今天我也是讲我所知道的，因为毕竟是不是真实我也不太那么清楚。那其实我很想要谈的是从源出发，不管是 original 或是 aboriginal， 其实都在谈一个源头的东西。这源头其实从这张照片从晚上看的时候，整个台湾几乎都是白色的，这个白当然也是看到其实我们台湾的高经济成长背后，是不是也让其他的地方付出了一种可能？其实人的出生，或是人的存在，或是任何一栋建筑物的出现，其实已经压迫到了任何另外一个人。每个人都要吃，每个人都要穿，每个人都要生活的空间。所以，如果我们本身在这个世上已经压迫了他者，那我们就是要去想一想，有没有可能也可以让他者能够 well being， 就是能够幸福的存在。乌干达的难民区，他一个妇女要耗费6个小时去捡拾柴火，当然在路上会受到欺侮，会受到攻击，甚至会被强暴。那这个过程里头，其实他每天为的是家人设想，只是希望能够有一顿温饱。这顿温饱其实不是每餐，而是一个礼拜如果能够有2餐，它就能够发挥它的功能。后来有人做用泥巴，然后混着一些稻草或是麦草梗，然后变成一种生物炭，然后在做比较有效率的燃烧的时候，这些妇女其实因此而解决了她不必长期受到欺侮的可能。其实这种所谓的
小小的改变，也让他有一个很好的生活。另外我们当然也会很期待这种生活本身其实对他者的关照，太阳能电板的发展，让这个中印阿巴这个四个国家的区块里头有一个叫拉达克，就中国、印度、阿富汗跟巴基斯坦中间的一个国家，我们不熟悉的那个国家，他们是以藏族的宗教作为他的信仰体系。那他们在这个地方里头，这个妇女说，自从有太阳能电之后，我终于可以在冬天看见我先生的脸。对，它不过是一个小小的渴望，可这渴望可以让家人因此而能够相聚。那种相聚就像一个在叙利亚一个小朋友在一个山区的小教堂跟着耶稣说，你不要走，你不要走，你走了我怎么办呢？可是耶稣说，你放心，你放心，当你上山回头到回要回家的时候，记得回头看教堂的那盏小灯。在耶稣走后，这个小孩子往山上曲曲的路上往前前行，其实他沿路一直哭泣，可他记得耶稣跟他讲的这句话，他回头一看，哇，那份温暖出现了，不过是一个教堂的小灯而已。所以其实我们可盼的是，在这个社会里头，不管能源的发展，它在或是整个经济的可能，其实最后还是在追求一种人跟人的相互关照。可是除了人跟人之间之外，还有一种就超越于人之外，它不是只有人看得见的具体事物，应该还有看不见的灵。那种灵，也许你就会发现，你做善事的时候，善灵自然而来；你做恶事的时候，恶灵自然会吸引你，会诱惑你。所以灵本身就是一种启动人如何去发展可能相关工作的一个重要的药物，所以你会有很多的灵感。不过有时候我们可能对这些灵忽略了，以为不过它是动物，它是植物，它不过是一个宇宙里的天文现象，甚至因此对某些具有灵性思维的人用一种鄙视的角度，或者一种所谓的落伍迷信的方式，把它当作老太婆的迷信和传说。像一句话叫做，应该一个字叫做干，这句话其实都被多层次的转换之后，你一听到这个字，你就觉得他在骂你。可在泰雅族有一个牧师的弟弟，他跟着他的同学在玩的时候，就是要吃午餐的，他就叫他干，这干其实就是吃饭的意思。那所以干的本身，其实如果回到中文的解释，他就是要去干活。可是实际上，因为他被过度的扭转之后，现在干好像是很粗鄙的语言。其实干的本身，在所有的南岛语系都是叫做吃，或是加一个母音叫 u 的音，叫做高文，就是来吃东西的吃。其实为什么用三枪来讲它？因为当太阳快要出现的时候，它就会鸣叫。传说故事里头，太阳被布农族的猎人用神箭把它给射瞎了，七天七夜看不见太阳。可是为了生活家具的妇女，必须到一个有水的地方去取水，没有水一样无法煮炖三餐。因此他投石问路，如果声音丢出来的声音是草的声音还好，丢过去的时候石头声音还好，丢过去的时候有水的声音了，他听到了，他就再向前走，丢了一声，结果不是水的声音，是三枪被丢到头了，所以三枪就干的一声就骂出来。所以你看三枪的额头上就有一个黑黑的肿块，就是那个妇女丢的。那当三枪叫这么一声的时候，太阳被呼唤出来了，太阳光照普照了这块大地，所以它就这一堆水，其实三枪种的水，那样的地方的水永远不会枯竭。所以 Sakut 本身就是它是值得
令我们尊敬的动物，它提供了它的身体，提供了它的叫声，提供整个世界的秩序，让我们因此可以在这个世上存活下来。所以呼尼开始也整天的忙碌工作就开始了，可是我们又不知道什么时候应该要去做工，因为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太阳会起来呢，因为山这样叫，但是太阳还只是被呼唤了，可是什么时候该得回来我们也不知道。所以布农族的老人家当然就请了所谓的最会鸣唱最准时的鸟来到这个广场，哪一个最准时，哪一个最能够提醒我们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所以公鸡跟塞格法就大湾嘴话本来是兄弟的，因此他的鸣叫很准，后来请公鸡就在家里帮忙提醒，那塞格方大湾嘴画眉就是到田间去提醒。所以当塞格方第一次叫的时候就下午三点了，当塞格方第二次叫的时候，如果你还不下山，你可能在山上要就很容易陷入一种不容易走回到家的困境。所以这种动物被高度认识，对这种所谓的天地之间相互灵性的相互的扣连的部分，让天地神人互为一体的概念，甚至在南投的地利村达马銮都以公鸡作为地名，甚至因为公鸡救了他们这个整族整个家族的人。那我要说的是，这个如果你的生活作息能够随着宇宙的秩序的时候，你的身体在产生自然的律动，你的能源耗费是最为节省。可是我们经常熬夜，可是我们经常把七八点就睡的人说怎么那么早就睡了。过去所有的老人家知道整个作息，我五点就起来，我如果五点起来去东海岸走一走的时候，你会发现那太阳的灵在呼唤着你的灵，你的生命的喜悦因此跟着它互动。可是当你到七八点才去东海岸走的时候，太阳已经有一点点热了。如果你九点才离开民宿，或十点才离开民宿的时候再去玩的时候，你会觉得哇，怎么台湾的台东怎么那么热？所有台湾的乌头翁都在台东，所有台湾的白头翁都在西部，为什么台湾的同样都是所谓的我们叫做这种北科的鸟类，为什么只是一个一线之隔，台东的都是头黑的，西部的都是白的？我们只能够做这么说，因为台东的太阳比较大，它会被晒黑。好，其实这种跟着生活作息做工的，其实包括要傍晚的那份美。如果那傍晚的那份美，你在太慢下班的时候，哇，感受那个太阳日落之后的那份微温，其实是一种最美最美的事物。甚至于这种作息的概念，它用动物来做象征，夯坊就是水路，这种夯坊的脚就像太阳傍晚的时候那个几道的光芒散出来的那个脚的光，它的皮肤的颜色就是跟那个傍晚的太阳。所以水路也最懂得在这个傍晚的时分出来。所以如果沙谷的山羌作为叫醒太阳的动物，那么水路就代表着说，诶，我们应该好好的欣赏这一整天下来我们生活秩序下的美。所以如果我们的时间能够用所谓的自然的生态时间来考虑我们的作息的时候，或许我们所耗费的能源应该是最低最少，也不用让它陷入辛苦。那这个是智慧吗？其实也谈不上，我只能够说它不过是生活作息的一环。如果我们的生活作息不能用信仰的角度来去看它，那你绝对不过是把它当作，哎，那个不过是随我们高兴罢了。我要几点起床，我要几点睡觉，当然都是可以用自身来决定。可是如果他相信能够听到所谓的山羌的叫声，所以能够看到水鹿在夕阳嬉戏，他觉得这是一整天最美最美的事物的时候，
怕会觉得我想要跟这些自然的事物共为一体，那其实那就是本源的出发。那其实在原住民的智慧里头，他跟着本源出发其实最有效力，甚至生活是最有趣味的。最大的本源其实就是火跟水，没有水无法存活，可是没有火无法温暖，甚至于把食物作为一种熟食，走向一种新的物质文明，我们可能就才能够走出所谓的生食，就是生吃的那个习惯。那这种知识体系里头，为什么会把红嘴黑背视为他的祖先的重要的守护神？为什么会去在意一条水流不要去被个人给独占，不想要去改变水系？这就会跟着他的生态信仰，他不会去做所谓的稻田的耕作，而反而去做所谓的旱作。所以火这么的重要，是因为它可以温暖人心，让家人相聚，就像一盏小灯或是炉子的一点炭火，让家人可以感受到那份温暖。所以故事的背后其实在谈的这个能源跟资源的关系。你们有听过红嘴黑背的故事吗？没有，我以为你们都很熟呢。那我们还再退回去讲一下。大洪水时期就像这样，雨势下个不停，整个水一直上涨上涨，到所有的布农族不停的往山走到了玉山俊大山。后来经过了好久好久，水都没有退，那布农族人其实已经陷入了那种辛苦，没有办法存活下去了。后来看远远的山上有一个火焰在冒，那只好请所有的动物看谁能够帮忙。第一个自愿的动物我们叫做 Damahudas， 它叫蟾蜍，其实它本来是青蛙，它本来很光滑很漂亮，它就举手，它再怎么举手人家也看不到它。还好老人家看到它，它在举手，其实可能不是它在举手，就是感觉它好像要去，就麻烦他去，他就游过去，游到了那里之后，就衔着用嘴巴衔着那火种，太烫了，可是终于受不了，就把它放到背上背，背可背游回来的时候，其实火是熄掉的，可是原来光滑的皮肤被烫到起泡了，所以那个嘴巴也红红的，你看那癞蛤蟆的嘴巴，所以哇。老人家很感念这种动物怎么愿意牺牲自己，把自己最漂亮的身体变成了这样，所以我们把它视为守护神，不可以打死癞蛤蟆，要不然会打雷，然后你会被雷击中，甚至因此死亡，所以 Damahudas 就是我们的长辈的意思。可是这之后又没有人要去，水鹿愿意去，可是水路一上岸的时候，那么一跳，溅起的水花把火也熄掉了。想说这不行，只好派鸟去。后来乌鸦去了，乌鸦去了，起了火种，很高兴呢，已经被熏得黑黑的，他都忍耐哦。可是，哇，地上怎么那么多的腐肉啊？烂掉的那个肉，有很多死掉的尸体。他的那个心，就想要吃那个肉的心情就来了，就忘记了，就跳下去，嘴巴一张开就去吃肉，结果回来的时候火种已经熄掉了。当然很多很多的动物故事，最后就是找到了这只，其实这只红嘴黑背其实最漂亮最漂亮的鸟，大家都不愿意去了，没想到这么漂亮的鸟愿意牺牲。他说：“好吧，既然都没有人要去，那我去好了。”他真的去了。他知道这次任务再不回来不完成，大概布农族的人都会死光了。因此他过去了以后，衔着火种，烫了又够烫，嘴巴都红红的。你没有看过红嘴黑背，整个嘴巴都红的。然后他后来受不了了，用脚用夹，最后脚也红的了。最后呢，身体都被熏得黑黑的。真的，一只最漂亮的鸟，终于完成任务。所以当红嘴黑背完成任务的时候，又变成了布农族的守护神。以后看到红嘴黑背不能打他，
你打他的时候，你的衣服会烧起来；你打他的时候，你家会烧起来。老人家说这是真的。你看那个什么人的家哦，上次他打红嘴黑背哦，他的家火灾呢。地方的故事，透过所谓的地方的事物，在回应着历史上的传说。而这些传说，我们回想到它生态的背后，为什么他们那么在乎所谓的蟾蜍？他怎么那么在乎红嘴黑背？如果蟾蜍它能够有效的抑制病虫害的时候，它是不是应该有它特殊的功能，而不是透过除虫剂或是什么样的方式的化学药剂来解决它？如果红嘴黑背它的活动力那么强，你会看到它吃苦楝树、吃加冬树，它不停的在散播这个种子，让所有的森林得以富裕的时候，你会发现红嘴黑背它的功用远比我们所说的它背后的精神来大得多。真实的也是，当你在山田烧垦的时候，如果有烟雾绕出来，那红嘴黑背会冲过来，因为这时候会有很多的昆虫，它可以去取得食物。也因为有烟雾的时候，你家里过去都是茅草屋，它有烟雾的时候，它就最先到达，然后就提醒了族人说：“哎，这个家开始会燃烧，周边的邻家也会注意起来，怎么红嘴黑背飞到了部落里来？”所以其实它当然也有这种警示的功能。好，那其实大洪水过后，大水并没有退，只是因为一只很大很大的蛇或是鳗鱼堵住了河流，所有的人陷入没有水的困境。那还好，有一只螃蟹说：“就让我来吧。”它剪断了这只蛇。它背后的故事也在说，水流自然是自然的一部分，不应该让人去给独占。如果我们去改变水系的时候，看起来我们获得了稻作或是其他农作的收获，可是我们的水资源或是其他周边的物质的资源的生产一样陷入了一种窘境。可是如果水系不去做转变的时候，你靠什么能够来工作呢？因此我们要思考的，这种工作的背后不是我只是要用能源，而是我这个能源它是不是应该变成资源的一环。如果这一户人家因为改变水系获得了改善，就像我们不停地向国外取得了木材，而让很多拥有自然森林的所谓的少数民族陷入了生活的困境，或甚至让一个妇女必须走6个小时才可以取得木材温暖一个家的时候，我们自诩为我们生活文明改善了，不过是在压榨着别的族群、别的地方的人陷入了一种生活的困境。如果资源是一种整体性的思考，那我们就会想说，能源不是只有在考虑到我们自己如何改善它而已。可是资源也不在原住民的部落的体系里头，它不是只有把它当资源看待，那是它的亲戚，所以会把癞蛤蟆当作他的祖先，会把红嘴黑背当作他的守护神。他背后在讲的，他不是一只鸟，他不是一只所谓的两栖类的动物，他是一跟我们息息相关的，他是一种生物的指标。所以如果是这样的整体看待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其实他是跟我们相同的。回过来，也就是说，如果我要选择一棵树靠着，我累了呢，可我可以不可以靠着你休息？他会跟树讲话。我如果要砍一棵树，我会跟他说：“你在这个山上已经扮演着很大的功能了，你年纪也有一把了，我们希望你继续发挥你的专长。今天我必须要把你砍下来，让你成为我们家中的主要的柱子，让你跟我们住在一起。”我也可能跟他说：“今天我砍你下来，希望你做成，把你做成大船，跟我一起驰骋在海洋，让他跟让你能够来温暖我们的家人。”这也就像我妈妈要杀一只鸡的时候，会跟鸡讲话：“这鸡这叫无聊死，较紧出世去做好野人的儿子。”
他在安慰那个记忆的灵魂，他同时也在安慰自己，我不是那么残忍，我今天把你的肉当作牺牲来看待，可是我今天把你的灵魂高度的供养在我们的心里。所以如果有这样的思维的时候，我相信不会把它当作屠宰，甚至我们不会用屠宰场这个名字来去为我们这些牺牲命名。所以其实我们在思考的是，如果他是跟我同源的，那事物本身在说话，他会跟我讲话，讲话的背后也在诉说着某些事实，这些事实就像动物运、植物的运动会，一个妇女在家里织布，不小心被一个自动会到家里来提供财星的这个植物叫做台湾二叶松，把他的织布架给踢倒了，踢倒了之后整个那个金啊轮啊都被打破了，其实当然金轮是社会规范的秩序，我的秩序被你打破了，那他当然会不甘愿，就破口打骂，你们都能滚出去，以后你都不要来到我家，他诅咒他们。这些原本跟这个家都一起在一起互动的植物一个一个伤心的走，那我们要去哪里呢？他们就说好吧，那我们既然人家不喜欢我们走了，他们觉得甚至办运动会，我们来跑看看好了。他们就办了运动会，你就看到不同的植物有不同的肌理，就那个肌肉的那个感觉哈，这只的，所以你就会知道它的分布就会不一样。这个台湾二叶松跑了跑，跑到溪流旁边就说：“啊，我累了呢，我跑不动了，我就停在这里好了啦。”如果布农族真的需要我，他还想到我的时候，就来砍我的脚，带回去当柴火吧。因为台湾二叶松会产生油脂，真的是取火的火种。那这个班里的就是快木，他就跑啊跑，跑到一半的时候就笑：“台湾二叶松跑那么慢，你又一下就累了。”也就笑这个玉山岩柏傻懂。啊，矮冬瓜脚那么小，哎，就跑那么慢。可是他跑到了中海拔，就三月半山腰云雾带的时候，他说：“哇，我也跑不动了，跑到这里来。如果真的布农族人想念我，他需要我的树皮拿去盖屋顶，他需要我的树干拿去盖房子，就尽管来拿吧。”其实他们都念念不忘布农族人。后来，这个所谓的矮冬瓜玉山岩柏，他就慢慢的跑，慢慢的跑，终于跑到了山顶，还摆出最后的冲刺的姿势。哦，终于到了，终于到了。好，到了之后，他开始后悔了：我跑这么高来干什么？哇，布农族的人以后我想念他们的时候，我要回去也看不见他们，然后他们要找到我有点困难。那我又可以有什么用呢？我来想一想啊，我满身的大汗，身上都有很多的盐渍。哎，如果他们最喜欢的动物叫做夯坊，就是台湾水鹿来的时候，它还可以吃我的树皮，可以吃到那一份盐分。布农族就有，就来到这么高的山上，他们就有猎物可以吃了。每种植物都在为他者思考。他在想的是说，我可以为谁、为什么人去做最大的可能的奉献，即便是人家都把我给赶走了，即便他们都不喜欢我。这个故事里头当然也表达出，你看哦，类似相近的植物，在他的生态思维里头，就会看到他们不同海拔的分布。如果你对植物理解的时候，你会知道台湾二叶松大部分分布在溪流边的边坡地带。那所谓的台湾快木都是在中海拔，玉山岩柏都是高海拔。他透过故事也去理解说他的自然的栖地的分布。所以当你需要我的时候，你来砍我的脚吧，并没有让他死掉。你如果没去砍他的时候，松枝不会那么均匀的密布，
它甚至于不好用。所以人参与其中的时候，让植物的特性也因此而显现出来。块木皮可以拿来盖房子，而且是可以好几代都还能够用。玉山岩柏的树皮提供了水路，作为食物的一环。所以在整个生态思考的时候，不是只有看它是不是能源，它是不是资源，其实它跟我们都是同源，它跟我们都是息息相关的。所以布隆族就有这样的一段话：如顿海伊米达杜丹嘛，法拉斯海伊米达杜金呐，如吉斯马斯是木的，哈拉马斯是干，布隆马斯是高巴高巴明，胡米斯海伊哪一家阿明都无法。也就是说，水岸是我的爸爸，河流是我的妈妈，树和草、鸟和鱼、人类和所有的生物都是我们的子女。如果我们看待是这样的时候，你不是只有看待我能源要用它，你如果用它而破坏了其他的生物，你付出的代价比起能源还要高很多。因此，你要用更大的能源去弥补这样的可能的缺憾。所以如果用整体性的思考，你如果能够为他者设想的时候，他都是跟我们同源的时候，那其实能源的应用就会更为有效，更为有意义。那其实真正最重要的是，能源当然是一种很大的热的转换，那热源最重要的其实是那份心。如果心，我们布隆族的话，火就是那火种叫做上，如果心就是有火种的地方叫做一上，那我们的家故乡就是在那个有火种的地方叫做阿上。所以上的本身就是一个能够提供温暖的所在，提供一个火源的地方，提供一个炉灶可以生产食物的所在。可是要生产食物的第一件事情，我们如果用所谓的负面知识来去看待所谓的山田烧垦火耕的文化的时候，你会发现怎么可以把一块森林给去掉，然后用火来去创造自己的食物，这不是破坏生态环境吗？如果是，我要说误解。如果不是，那大片的开垦创造的是更大的灾难。但是如果传统知识不被理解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限制了很多人走到了所谓的离乡背井，最后是家的残破。我其实在偏乡地区服务19年的校长，今年第20年。在解决整个生活困境里头，最大的难题就是找到自己自身文化的认同。我一个学生的家长跟我说：“校长，你还没有来的时候，我发誓，我绝不要晒到太阳，我要讲很标准的国语，让人家认不出来我是排湾族的人。”如果他的生命是在寻求另外一种不被看见，那我在想，他跟 Michael Jackson 一样，他不停地去抹白自己，不愿意承认他的父母是谁，他即使在大的功成名就，最后他都无法抹除他内心的黑暗。其实这个是很大很大的能源的耗费，他不停地在想要去把一种自身无法找到的认同，透过一种不停想要去找到他生命的本源的所在的东西。所以如果知识不被理解，而用一种所谓的主流文化来看待很多的东西的时候，我们发现它是受到一种所谓的集体的污名，这种集体污名下让它无法去面对它自身的生活。所以当猎人原来从部落里的英雄变成了所谓大社会认定的狗熊的时候，他不敢把过去的分享从山里捉猎到的猎物公开的在部落头目的家或是最长老的家大家来分，因为他就是所谓的非法猎捕，因此他必须躲躲藏藏，他不敢分了。
不管存到之后，最后只好拿去转换成所谓的金钱。当然，所谓的宝玉，最后变成我们要面对的难题。因为本来可以公开被展示的，大家可以共同分享的，最后失去了。那同样的，其实如果我们回到科学的解释的时候，火根的背后，它其实在创造着更多的生产。因为我们误把都市丛林的社会这样的经验移植到了所谓的森林地区的社会，那个地方很需要二氧化碳，可是我们这边的二氧化碳是很不需要的，因为我们这边的过量，它无法很快的到森林去。如果二氧化碳的量不足，这个植物它的生长速率自然就减缓。如果树已经老化，我们不去再应用它，自然就会造成灾难。所以台湾的森林，或是包括英国、美国很多老化的森林，就很容易形成野火，甚至形成森林火灾。森林火灾所释放出来的二氧化碳比工业排放的量还要大。那么过去三年烧垦的旁边，不管是酸皮粒或是所谓的河木河，它们过去就是一种所谓的防火带。你不必像林务局那样把树砍倒，形成了空旷处，让火不会蔓延过去。他们早就知道有些树在那个旁边，火再怎么烧都烧不起来。他们也知道哪些树在森林里面，它的含水量很高，高出很多很多，即使火来都烧不起来。可是当这些知识体系不断的被误解，甚至不断的被弱化之后，最后的结果反而森林的产量不但没有增加，最后保护森林的结果是让火灾吞噬了很多的区域，甚至造成居家周围的安全。电作不过是森林耕作应用能源或是应用二氧化碳的一方，它并不是把所有的森林砍走。我要去砍一片森林，要耗费多少人的力量？我要养了好久好久的猪，才有办法请你们来帮我的忙砍那一片森林。因此，他会好好的应用这块土地。这块土地其实它在长期应用下来，土地的养分会慢慢被弱化，会消耗掉。怎么办呢？他早就知道了。台湾赤氧也好，通草也好，或者豆科的植物也好，它都会把空气中的氮给固定下来。这种植物的固氮作用就是让自然做工。我不需要盖化学肥料厂，说我要生产化学肥料，然后用化学肥料让土地一年一年的变成更酸化。所以很多在我们那个地方种高丽菜的居民，他说第一年我都不用撒肥料呢，哇，我的高丽菜很多人喜欢，卖的价钱很好。第二年我这三甲地花了8万块的肥料钱，那也卖得不错，还很有赚。第三年15万，第四年50万，第五年，校长种不下去，也长不出来。其实广告化的化学肥料，让人民误以为它可以永续的去经营下，没有，很多部落人因此陷入了困境。因为化学肥料让这块土地必须要休耕20-30年之后，才能够重新回到土地的原来可以持续运作的可能。如果是这样的时候，我们必须去再去强调，化学肥料或是化学药剂让很多的生物、昆虫、细菌都死掉，它不会帮你做工了，让这个土地越来越硬了。像这样的下雨，表层的水不会渗进去，因为没有蚯蚓的洞穴，没有蟋蟀在那边钻洞，没有蝼蛄，没有蚂蚁，这些原来会帮土地形成口隙，让水能够降到比较深的土壤深度的，这个水不会帮我们吸养水分的。土石流的灾害自然而然的发生，因为它变成了所谓的表面的径流。
下雨就流走，下雨就流走，没有所谓可以固氮或是海绵作用的力量在这里参与其中。台湾赤羊，你们可能很少看到的，它的繁殖力相当惊人，只要一些种子撒播下去，其实在芒草堆里面它都可以长出来。所以这种植物被当地的居民高度的认识，只是他们无法用所谓的科学的方式去理解说它可以固氮，跟瘤菌长在它的根部，甚至于这些氮在它的身体，甚至于它透过这个跟瘤菌让很多的生物留了下来。留了下来之后形成了一种仪式，这个仪式其实就是生态信仰，没有进行过这种仪式的人不是男人。如果是这么样的话，真正的男人你就应该在开垦季的时候砍过台湾赤羊，让这个赤羊曾经在这个山田烧垦过变成了一种生产。谁在生产？自然在生产。所以圣经里头会说山谷中的百合都能够自然开放，你何须愁苦没有食物的来源？难道上帝不会眷顾人吗？没有错，他会。可是我们破坏了原来的自然体系，我们以为山田烧垦是让这块土地陷入所谓的灾难，其实没有山田烧垦的时候，我们发现更大的灾难来了。以前的白皮鞋，这个是邻里穿山甲，是相当相当的多。那它怎么来？它一定要有白蚁，没有白蚁它没有食物来源。那么没有白蚁，白蚁要怎么来？要有腐烂的木头，它不会去吃活的木。没有腐烂的木头就没有白蚁，没有白蚁也就不会当有一声雷响的时候，轰的一声，它就长出来。再怎么伟大的科学家，到目前为止都无法生产出蚁菇，用人的方式种出蚁菇来。所以布农主人早就知道他的名字叫做 Home， 他的名字叫做 Bagahonhong， 就是我跟他一起合作才能够长出蚁菇的动物。所以透过植物透过动物的理解的时候，假我们讲强调保育好了，我要保护穿山甲，你们不可以射杀他，后护着他。可是问题是它食物没有来源，问题是食物不可能因此就在你说，我保育它，然后我要喂它木瓜，我要喂它西瓜，我喂它麦当劳或是披萨，没有，它不要。所以如果不被理解的时候，你就不会认识所谓的 印第安的三姐妹，其实也就布农族的三姐妹，生命三姐妹，他们生命是互为一体的。所以在种作物的时候，它是建作，它刚刚所谓的旱作的本身，所有的旱作不管是小米高粱，我们说不改变水系嘛，小米高粱玉米或是所谓刚刚所说的这些食物，它不需要改变水系形成渠道来灌溉它，那撒下去只知道要下雨，是因为他早就知道要下雨就撒下去，撒下去之后过不了多久他自己发芽。这些植物在我们植物学叫做吸货的植物，四个碳的植物，只要一点点的水，光线越强越好，耐旱耐瘠耐热耐风，不管怎样三生无奈他都耐得住。所以像这样的耐的本身就是让植物的抗病性也很强，而不需要去透过很多的化学药去解决所谓的食物必须要去解决的问题。当如果这些化学药剂再进到食物，我们又要花更大的能源去解决我们的医疗问题。所以印第安三姐妹很清楚的，她的茎长高了，然后就在旁边种豆，等玉米收成的时候，这杆并没有马上倒下来，它攀爬上去，我不需要去砍植物来沥干。那杂草会重生怎么办？那就种南瓜抑制所谓的杂草的重生。
所以用植物的相互的，我们其实达尔文的进化论里头有一种属于相互的厮杀，可是在原住民的思维里面，相互的分享，他比较强调的是共生，而不是竞争，他强调是相互的陪伴，而不是相互的抵抗。所以吃的时候也要一起吃，这些食物有不同的成分，有不同的这个所谓的营养元素，像薏米叫吉卜伦，或是所谓的嘎吉卜伦，就是另外的所谓的薏米，这些食物变成药物的一环。我宁愿吃食物，我也不想他吃药物。所以老人家年纪大了，很多会的所谓的白内障，或是眼睛视力会退化的，其实他的黄酮素不足，玉米就提供了最大的能源。那所以这玉米本身其实是最重要的食物。除了所谓的旱作，用稀获的植物最有效的做光合作用植物，作为他田野开垦的一环，或是所谓的用火耕提供二氧化碳让植物长得更好，或是所谓的间作，彼此之间相互的植物抑制作用之后，它也会轮作。这个轮作其实是在寻求生命的圆满。所以马呼呼马呼呼埋，我呼唤你，我呼唤这块土地，我要在这里开始开垦的。呼埋呼埋兰树克，敏呼吧敏呼吧马朵。明马杜明马杜巴达勒白努莱恩哈里丹巴特吉布戴胡丹，最后他写到了地瓜。地瓜让我们生，当然他地瓜的身体慢慢的拉长拉长，就像我的生命不停不停的拉长一样。过去我们或许会觉得地瓜不过是很粗俗的食物，可是你会知道它已经被联合国认定为近乎完美的食物，它很容易帮我们把身体上的毒给排毒出去。所以吃地瓜反而变成所谓的排毒大餐。所以食物本身就是药物，所以你告诉我你吃什么，我也可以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所以食物本身也是文化体系展现的一环，你是不是热爱这块土地？你是不是愿意用所谓的你的食物 的消耗的方式来去给照顾这块土地？所以你是什么样的人，其实是在回应着我们对这块土地的关照。或许你们会说，他难道不会遇到病虫害吗？会。可是他种的东西就是抗病性特别强的，所以发生病虫害的几率也不高，它也不是集约种植的方式，一片通通种一样的，它反而是一种叫杂作、间作的方式，它会轮作的方式，所以不可能一年到头都是种一样的，因此病虫害就不会不停的延伸下去。可讲真的会有吗？还是会有。有的时候怎么办？印度叫做凝树，宁静的凝，那我们这边叫做苦练树。苦练在汉人的思维说，前不种伤，后不种苦。我的家屋前面不可以种伤树，因为会有伤势。我的家屋后面不可以种苦练，我已经前面那么苦了，我后面还要那么苦哦。所以苦练不可以种哦。好，这个即使是作为文化表征的一环，但是苦练在所谓的汉田稻作里头，汉作的稻的耕作田里头，它只扮演着所谓的生物碱或者生物农药的功能。从它的花，从它的落叶，从它的果实，其实都是所谓的生物农药，但是它不会刻意要把它杀死。西方的生物观只要认为它是害虫，就想要把它给毒杀死掉。可在原住民的思维里头，不是，你不要长那么多嘛。这个让我也可以分享到一点食物。所以老人家在赶那个小鸟，因为以前小鸟不会那么多，但现在小鸟很多，尤其是鹿的饼，就是那个白腰文鸟会来吃小米。我们用那个网把它罩着也没办法，它太聪明了，会从底下钻进去。我们赶它的时候它装着没事，再靠近一点的时候它就故意掉到地底下，我们还去每一行去看看，那他就钻到别的地方去，像老鼠一样。好，那其实像这样的
方式里头，我们会说，像老人家在赶小鸟的时候，他就会转化成一种语言，会跟小鸟讲话：“小鸟，小鸟，你赶快吃一吃嘛，吃饱赶快走啦。”其实他也不会想要去杀死他，还是跟他商量一下。可商量的结果有时候还是输他，因此他比小鸟早起床，然后比小鸟慢下班，每天都在那赶小鸟。所以你能够如果吃到小米，哇，那是一个老人家背后很温馨的在照顾那块土地。当然也不是只有苦练，还有一种叫无患子。所以无患子在原住民部落里头，他是不可以砍他的。也许台湾族你砍他来当柴火，你的眼睛会瞎掉。他在发展成经济的体系的背后，在告诉着我们后面的道理，说他其实在帮我们很多的忙。其实台湾族人也知道，山羌会吃无患子的种子，或吃它的果，假种皮。可是他不会在底下，无患子的底下猎杀山羌。他会到一个水潭边，然后一直到山羌吃了无患子种子又很容易口渴，他就在水潭边等。所以水潭边的杂草他不跟水去掉，水潭的水当然要留着。就山羌就他会在水潭边，然后会来找水喝，猎人就会在那边等。他不会觉得他好像很残忍，因为他自己来啊，哦，就把他射下来啦，然后就把他带回去啦。啊，所以是他愿意牺牲的。虽然山羌没有讲说他愿意，可是我们认为他愿意自己牺牲。那这样的思维里头，其实是他保护了这个水塘，保护了水塘边的草原，也保护了植物。其实这种所谓的畜牧的方式，不是把树全部砍倒，不是西方的畜牧方式。当然也不可能把鸡养在格子里面，连一生看到阳光的机会都没有。我们以为射杀野生动物是残忍，真正的残忍才是那种养鸡养动物的方式。如果你有能力，你试着嘛，开放山林给你，你去打打看，看你能不能打到。对呀，就很多的人也死在动物的獠牙下，但他没有怨。我们的灵跟他的灵交汇了，我的力，我的灵力输他，当然就是动物赢了。所以在饲养观里头，我们不会想要把动物围起来。他就像你去拦你的时候，所有不会跑的要围住，所有会跑的要尊重他的灵魂。怎么可以把会跑的关注呢？所以你会看到猪啊，看到羊都在蓝屿的岛上到处跑。那可是我又怕我的农作物被羊啊被猪弄坏，所以我就把不会跑的围住。是这种所谓的这种所谓对待动物灵性的部分，我们就会很希望回到一种让自然去供养所有的食物，就大自然也在蓄养着这些。什么叫蓄养？就我知道它可用，我知道动物会用它，所以我会留给动物。譬如说，它也知道山苏花是可以吃的，山苏的嫩芽是可以吃的。布农族的人说：“我校长，我知道那可以吃的，但是我知道那个山羌更喜欢吃，我留给它吃。”那其实在这个所谓的生产的概念里头，他是会希望跟自然一起做工，而不是把森林砍倒做成牧场，或是把牧场再盖成所谓的一个饲养场，然后再用所谓的抗生素不停地把那可能的病菌给抑制住，然后让抗生素再回到我们的人体，再用药物去解除我们身体的苦痛。其实如果是这样，我们会更期待的是很多的生物变成了一种指标。一次我被原住民骂得最惨的一个老人家，我猜他还没有读过书，我应该说你没有读书你骂我干什么。没有，反正他们最有学问。因为有一天我跟另外一个校长，两个校长，反正校长没有事嘛，就是老师你们好好教书，我出去应酬。开玩笑，不要侮辱很多的校长。
那接着就是部落，然后这两个校长在那边，煮了一大锅的那个毛蟹，一大锅毛蟹。那毛蟹以前多到真的不行了，就过去整个田都是黑的，啊，可是现在就没有了。他们那是生活里面就很常见的，以前还抓一抓拿去喂鸡喂鸭，现在就没有了，环境变了。可是我们那一锅吃起来当然就也不怎么好吃啊，只是显现出啊校长反正有钱，他最大的困难最大的烦恼就是钱用不完。真这个月用完了，下个月又有，就是开玩笑。可是他老人家就背着很重的心材，衣服衣衫褴褛，然后会破破烂烂的。他看我们在吃东西，不是，很不高兴。不高兴并不是我们在吃什么，他看我们在吃毛蟹，他就会讲一句话：相思树还没有开花，吃什么毛蟹？我们听不懂，我们没有生态智慧，听不懂。然后其实我就很好奇，我就问，后来我就去问，他说校长没有你这样吃的啦。相思树花开的时候，它那个毛蟹才会很黄，肚子最黄，跟它的花一样黄，这时候才会最香。你现在吃都没有肉，对我们吃真的没有肉，扁扁的，吃起来只是知道在吃毛蟹而已。就像我们到1999吃到饱，吃饱来撑着啊，好酷啊！所以类似那样。好，那这个时候啊，后来我再继续理解的时候，其实毛蟹会这个时候会吃那个河流旁边石头上的那个细藻，它吃的细藻会储存到它的身体，然后那个整个细藻的香气才会让毛蟹的香整个出来。所以你吃的不是当令的当时的食物的时候，你吃的不是食物，它是变成生态信仰的一环。他也知道这时候相思树开花的时候，先锋部队最强壮的那几个早就跑到源头了去产卵，这时候比较弱的可能比较慢被我们抓到的，那个当然做我们食物的一环。可是之后他这一个过程当中好的种继续留了下来，所以你也不用去翻石头看看到底毛蟹肥了没有，抓起来看，不用看相思树就知道。这种情形就像兰屿的人一样，他不用划着船出去，飞以来了没有，哇，出去看了然后再回来，不用，当刺桐花开的时候就是飞以来的时候。所以赤铜的火炬从菲律宾沿路一直点燃，经过兰屿到绿岛到东海岸到北海岸，它顺着节令飞就飞到哪里。所以任何的植物作为一种物候的指标，让人省去了很多的麻烦，让人可以不要耗费那么大的能源去做那么大的探索，甚至让能源或者资源做最有效的应用。老人家讲的那一后面那一段才是触动我最大的心情。他说：“校长，我们吃毛蟹没有像你们吃一锅，我们顶多就是吃一只或两只。我会把所有的肉吃得干干净净，就像兰屿人吃飞鱼的时候，他把飞鱼吃得干干净净。然后他说，我们会把壳留住，还会用布包起来。”然后再用石头把它打碎，然后再把这个碎壳倒进锅子里面，然后再煮一顿之后，我们就来喝它的汤。我们要吃的是吃它的味道。他跟我讲的是这样，我说我们要吃的是它的味道。所以其实如果食物是作为一种风味的思考的时候，这个地方的风味本身就跟地方的植物、跟地方的动物、跟地方的人，它如果产生一种互动，这种互动就是资源的管理。食物当然就是最重要的资源，当然是让人能够活动最大的能源。如果耗费在食物的能源上，我们能够做有效的应用，而是不是用所谓的加工，不停的让食物变成我们的困境。那甚至包装材料变成我们的困境的时候，那就最大的
哭得很难处。我们已经很久不用姑婆芋的叶子，我们就不认识它了。可是有一次，我们那边的妇人摘了 一包的野菜给我，我忘记带回去，跟我出差。然后隔了一个礼拜啊，回来才看到那一包，又打开来一看，比冰箱冰的还要新鲜。那种鲜度来讲，就比我们把它放到冰箱还要好。所以最近我们在推食工坊，就是部落里头在推食物这个工坊。假设你们需要，没有广告嫌疑啦，就是需要的时候，你会收到我们的食物是用这个寄的，就是野菜的。你试着看看，它其实这种植物保鲜的效果，比起冷藏的效果还要好很多，抑制细菌的效果好很多，所以不需要用冰箱来解决所谓的食物在冷藏或是所谓避免它腐坏那种可能。所以很多人生病了，包括前阵子我在山上被虎头蜂叮到的时候，其实我知道所有原住民跟我说的最有效的方式就是它的汁液，比如你去所谓的用尿啦或什么，那用这个汁液去涂最为有效。不过我其实是只有被叮到一只，然后我并没有马上去吐，我就在看我的身体的抵抗力到底可以抗到多少。真的有没有擦药啊？哎，到昨天还好，还有一个洞，小小的洞，还凹进去。我其实也是在让我的身体的免疫力在提升。如果你的身体都不再被任何的动物侵扰的时候，你就好像在一个密闭的关灸里头。绝对不要去碰触到所谓的卫生不良的问题。所以西方的卫生假说，以为卫生就是健康的假说，其实是要被检讨。不然哪一天在当所有的抗生素都无效的时候，最先死掉的也就是你，因为所有的抗生素都面对无效了。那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后面很快的就以食物作为能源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来讲。所以林语堂说，没有比吃更重要的事了。我们每天都在面对吃的食物，所以能源的本身就回到生活来思考。那生活里头，如果你找到好、对，或甚至于对环境善良的食物的时候，它对土地是一件好的事情，对生物的多样性是一件好的事情。对工作者，就在从事劳动的任何一个人是好的事情，对地方的经济是好的事情，对所谓的空气啊、河流啊、海洋啊、自然的资源，它都是好的事情，因为你选对的食物。所以如果我们吃对的食物，其实也就在关照这块土地。那好的食物几个原则很简单，就是爱的很多很多的爱人，他就是我们身边周边的人嘛，他是地方的，越少运送的，那就是对环境越有效。越是有机的，就原来原住民的生产方式就是这样的，他也不用化肥，他也不用杀虫剂的，那甚至于他是简单的蔬食，不要过度加工的。如果水煮是最为有效，甚至让营养素不会破坏，那就是。对能源来讲，它的效率是最高的，因为你不要吃的很多，或者是煮的分量没有给控制好，你没有控制好的时候，把它给丢弃了，或者冷藏了，本身就是能源上的浪费，甚至于包装材也好，或是所谓的食穗谷，就什么时候吃什么，就让自然的律动回到你的身体的保护，它就是最有效的方式。如果它是一种灾难，吃错的话是一种灾难，身体当然不好，对环境当然产生更大的影响。它的灾难也可能是因为我们对食物不懂得珍惜。像今天我们在机场，我很不习惯，因为我只要任何的食物，我一定会吃得干干净净，连一粒米都不会剩下。而我可以一餐不吃，甚至两餐不吃，甚至三餐不吃。啊，我很少喝水，就我要去山上也没有带水，也不要准备瓶瓶罐罐，我就把自己当骆驼，
啊，我生活就很简单，所以志荣才会说哦，真的那第一次穿鞋子，不是第一次穿鞋子，因为 我很担心我搭飞机，他不给我上飞机。我听说那个警察会这样，就哇，好了，我穿鞋子好。其实我的其实我有时候我的生活也算是比较，说糜烂也不是，是比较破烂的那种生活。好，那我要说的是，即使在食物的浪费来讲，作为食物，就所谓的废弃物，食物的废弃物占的所有的能源里面的比例是相当高的。所以，如果从我们没有办法做到，我自己啊，我自身没有办法做到所谓的像台达电这种高科技的发展的时候，我在部落里头或者在我生活周边的人的身上，我大概都是在推食物是最重要的能源关照。可是我刚刚说过的，如果文化的误解让食物也走到一种死胡同的时候，会觉得好像吃面包、麦当劳、披萨才是真正的文明，那最后吃昆虫的人好像就是哎呦恶心。一个学生叫阿朗，他从我们学校转到马兰国小都会，就台东到桃园台东而已，二十几公里的距离。所有的同学带了很多的东西食物来，因为老师说我们今天要来开一个同乐会，每个同学带你最喜欢吃的食物来，我都带来了。他从家里用一个便当盒装了阿公帮他准备的食物，他从小也很喜欢吃的食物，跟阿公一样爱吃的食物。到了那里，他看到同学的食物，他不敢拿出来。每个同学都很好奇啊，你拿的是什么？你拿的是什么？就像我以前在学校的时候，很同学很喜欢看我的便当盒里面是装什么的。有时候很不好意思，因为我自己便当盒里面可能没有东西，只是有带便当盒去学校，表示我有东西吃，但是有时候是空着的。那去的这哇，他不敢拿出来，可是他同学不放过他。拿出来嘛，我们看一看。把它打开的时候，全部的小朋友尖叫。正在开会的老师冲了过来，发生什么事情？然后老师，老师，他的便当盒。老师过去一看，老师也尖叫。这尖叫的背后，反而很生气啊！叫那小朋友阿浪，你去外面去走廊。他不习惯那个味道，跟觉得那个很恶心。然后阿浪就一个人在外面。其实那个最好吃的食物老鼠他也不敢吃，也不能吃，而全班都在那边吃他们的蛋糕，吃他们的所谓的蛋饼等等。我要说的是，好，如果老鼠是很恶心的，就是老鼠对我们来讲已经被教到很恶心，包括鼠疫啦、传染病啊，老鼠好可怕哦。对，因此上阵子村办公室报告，村办公室报告，村长这里有一大箱的老鼠药，如果需要的村民赶快来领。没有错，一只一只的老鼠被毒死了。原来作为食物的一环，已经慢慢变成不是食物了。原来稻田或是我们的旱地周围过去，都是所谓用卵石堆砌的短墙，当作老鼠的家。也都建成了水泥，老鼠也无家可去了。所以一块一块的土地，一条一条的沟渠，甚至一个一个的堤防转换之后，我们的观念就觉得它是可怕的。老鼠死掉了，变成蛇也死掉了，蛇死掉了，大冠鸠也死了。当森林的生态体系一个一个不见的时候，昆虫越来越多了，原来昆虫的幼虫在老鼠阶段还可以处理的也没有了。老鼠也会来吃我们的玉米，老鼠也会来吃我们的蔬菜，我们原来可以跟它共同一起生活的，现在也不行了。不止老鼠不能抓了，没得抓了，现在连猴子也不能抓了，因为猴子过去也是会来吃我们田里的东西，可是变成保育类之后，猴子越来越多，我们不能打它，怎么办？部落的人，尤其是外围种比较高经济作物的人，很舍不得啊。当然也会用农药，让猴子吃的让它死掉。山猪也会来啊。我已经原来具有打猎的功能能力的人没有了，那怎么办？还是用毒的，毒杀反而是像好像是为了要解决所谓的
生态灾难，可是生态的灾难恶性的循环不断的在发生。荒涧病最近很厉害，真正在谈的是这个，从台东的东河开始发生忧患。其实当食物，尤其是动物，就是大自然喂养的动物，不能变成食物的一环的时候，它自然就像木材一样，自然会老化，甚至它不断的繁殖，危害压迫到其他的地方。可是也在做所谓的劣质基因的移转。本来在追捕猎捕的过程当中，你要打到它也是不容易的。那可是现在通通不能打之后，数量越来越多，多到类似所谓的养鸡笼里面的那个数量的时候，它很多带病的物质也当然就很快蔓延开。好，那蔓延开来怎么一办呢？本来是食物的一环呢，现在不行了，不能吃，也没有人敢吃了，因为开始用毒杀的方式，所以我们会开始就开始担心这些所有的动物，所有的原来的食物都变成了毒物。最后我们还以为我们在保护这块土地，最后我们还要花很多的钱去把它们给毒杀掉，只要抓到有毒的就杀死，甚至感觉它有问题的就抓来杀死，对，没有人就都送到焚化炉去。最后原来他愿意牺牲他的生命去照顾另外一个人的生命的那份精神全然无存。所以其实很多的思维我们似乎在需要去慢慢的转化，时间没有很多，很快的就把它给整完。那甚至于我们的食物，所有看到这个都是健康的，以为它们都是健康的，因为它不可能像野生动物让我看到的那么可怕，它就是诶，这个绝对保证的健康。可是真的是吗？我们被广告化的台词给蒙骗了很久，我们误以为现代食物其实最重要的食物来源，可事实上它其实不是只有它的化学成分造成了我们身体上另外一种灾难，它也因为应用了大量的能源来生产食物，而让我们的生态环境也陷入了一种苦境，而且应用相当相当长的距离来运送来保存，结果其实是我们回到我们最原初的设想，是不是有一种可能找到一种反祖式的农耕或是反祖式的饮食方式。一次我在学校的时候，小朋友跟我说，校长校长，有人撒药，好高兴的跟我报告，只要有人撒药他就高兴。我就会其实后来我们才发现，原来我每次只要小朋友跟我说急切，我们就会闻到那个撒药的味道，因为然后我们就会觉得很不舒服，因为我们那边都是种释迦居多嘛。那撒药的结果下，当然连所谓的昆虫来授粉都已经没有了，蜜蜂也没有了，所以他们要一大早四点多就起来交配，他们要去把那个花粉收集下来，然后去跟那个花蕊那边把它交配，所以他们都会开玩笑，你们一大早就去交配了，他们必须用人工授粉。所以当我们的农业已经走到这种所谓让蜜蜂不见的时候，我们耗费的能源其实背后是相当可怕的。为什么在撒药的时候小朋友很高兴的来找我，你说他知道我就会交代护士说，护士赶快去买牛奶，因为牛奶能够解那个农药的毒，所以每次只要有人撒药小朋友就高兴。所以背后的部分大概就是我们以为 像这个好像是所谓的喷水池的水在喷，不是，都是农药，这个也是一样啊。所以你以为只有会吃玉米的或者吃释迦的这些昆虫吃掉了吗？不是，包括会让这块土地呼吸的所有的生物因此不见，最后会让自然一起做工的链接断裂，所以让我们只好朝向更厉害的药物，更强的药物不断的加深对自身的危害，所以这块土地其实是被牺牲的。被牺牲的也许是从黑黑的土壤里头摄取了我们所谓的高度的营养，转化了一大碗的米再回到我们身上，甚至于我们把这些水资源已经被污染的，然后转化了
变成一个回到我们自身必须再去解决所谓的食物来源的困境。如果这是我们能源的政策，我觉得我们是应该被反省，甚至于我们也不应该让土地被牺牲。所以回还未来是我的诉求。既然是未来，何以回还？它都还没有到，怎么回还？不过如果未来是要追寻所谓过去传统的美，那表示过去早已存在，当然得以回还。那如果从回环未来与过去之间，会发现时间是循环的，因为我们看到了有些是我们过去早就有的生态知识，或许就是这些人跟这块土地有很深的密切的情感，因此如何让它去被理解，或许在能源资源本源，或是所谓回到最深层深层的心 的起源，那就是我们应该要去理解跟去检讨跟反省的。所以我今天也没能够讲很多，也有时候我只能够讲我所知道的，那如果耽误大家的时间或是见解上有所差误之处，还请大家多原谅多见解，毕竟我还是土包子一个。谢谢大家，谢谢。在座的伙伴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请问郑校长的？每次听郑校长演讲都有一种看宫崎骏电影的感觉，就魔法公主那样子再演一次哈。那来我们的齐峰。我的思考逻辑有的比较跳跃式，所以问题可能跳问的比较不一定能够听得懂。那我想说，因为有时候我们现在的生活里面，住在我比较偏向都市的，那会听到一些老师像老师的课，或者是有些推崇一些往山地里面的一些生活习惯，那有些人可能就会受到那感召啦，因为住在它里面可以每天可以看到漂亮的山林，听到鸟叫声，那可以看到日出或日落，那可以吃到健康生活的食物等等，所以他就会很用他的都市的那种优越性。他可能就迁到那个山比较靠山里面去，因为他有他的优越性，所以他钱他可以去买跟原住民去买地或者借地，然后可以用他的优势可以去开怪手去把山推变成农居或者豪华的一种山居，然后再但是这样子感觉上好像他自己有达到某点目的，但是对整个的环境来讲其实他是另外一层的破坏。所以有时候会思考说是不是原来住在都市的人就住在都市吧，原来住在山里的山里面或者是乡村的就住在乡村，这样或许从你现在的生活居住地你是去做你实践或者去做改善，这个对整个环境看起来是反而是破坏是最小的，有时候会有这种迷失啊。我请他自己吧。我们也要解答，因为他已经做结论了。这是嘛哈、哦？对对啊，就这样。好，那刚刚其实也有人在问一个问题，说：“问校长是不是原住民？”那其实，校长自己说好了。我不是原住民，我是汉人，只是。我有问过我妈妈，看她有没有偷生，她都没有。好，金贝。现在我问一个奇怪的问题，校长为什么很少生气？就是有什么教育意义吗？还是就是不喜欢传统？因为八风灾流走以后。有人拿一双给我，说那不是，那艾迪达的，不是我的。这样开玩笑的。我比较喜欢，像我去爬山也是啊，像安通岳也是一样，都打赤脚。对啊，其实那种跟土地的接触的那种真实感觉很美。啊，有人说啊，会不会有什么寄生虫？我猜也不容易啊，可能我的皮肤已经到很自己还能够保护自己的那种状态，懒惰穿鞋子也懒惰洗袜子啦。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我有几个感想，就是我觉得听那些食物伙伴故事，我觉得还蛮感动。嗯。然后还有一个好奇的点是，那个孤婆玉不是有毒吗？那个要怎么用？然后第三个是有一点要小小的纠正一下，就是老师有提到那个 Michael Jackson。嗯。嗯，Michael Jackson，他那个白皮肤不是自己抹白，他其实是有一种病变。嗯，所以说那个其实不适合用来做负面的。OK， 好。谢谢你的指教哈，对，可能我用错了哈。我就像我用那个 New Skin 用喝的也喝错了。来看，那刚刚是要回答什么问题？孤国玉的。好，排湾族有一句话，一个字叫做“撑门了”，“撑门了”是草，“撑门了”是药，“撑门了”的意思也是毒，“撑门了”也是核废料。所以任何的事物它本身就是综合性的成分都在，如果你喝水喝过多，一样水会中毒，就让你 的身体的离子被分解掉。所以当你用对了，它本身就是药，或是会帮你解除病痛。当你用错了，它可能就是毒，甚至我因为不理解，然后就很快的就把它拿过来用的时候，类似就是我既然无法解决所谓的先端科技废料的问题，那为什么那么快就先把它给引进进来了？所以也可能就是所谓的撑门的本意。那生物碱，尤其是植物固婆液的生物碱，它在对乙酸，就是动物的这个乙酸的化解来讲很有效。但是我们在讲科学的实验，可能说对了局部，讲对了部分的事实，因为它是在必须实验，就是 condition 的环境下去做理解。但是这个 condition 的状态是在可控的环境，如果回到大自然的环境的时候，它不是那么的单一元素。也就是这个生物碱不过是一个单一概念，它这是一个比较空幻的概念，不是全部的话它就都是叫生物，它的所有的物质叫生物碱。所以它到底怎样产生效应的，不全然是只有所谓的物理化学的作用，它甚至还有可能人跟自己对自己的那个东西的信心都会。你如果不相信的时候，很多的药物你吃了没有效，但是在这个解除所谓的外伤病痛来讲，它是很有效的。不好意思，因为我只知道那部分而已。好，还有没有人有问题想要询问的？好，可以，心得也可以分享。嗯，想讲一下，就是听完校长在就是讲的这报告之后，那我就是比较深刻，就是我很喜欢听，例如说一些故事，例如说刚刚校长讲的，可能是一些树木在赛跑，那个就有一个意义，就是说让我很清楚知道它什么树，那它就是生长在什么地带，就很容易就记下来。那这当然对。之后可能去教育小朋友也是一个很好的教材之类的。那再就是另外就是可以，比较有趣的就是，例如说像柿树开花之后，毛蟹才会有这一些，例如说这些前人留下的一些谚语之类的，这个也蛮有兴趣，所以就很容易就记下来说，哦，到底是什么季节，那去打飞鱼的时候，就是飞鱼就会出现之类的，就还蛮好记的。对，那以后有这种东西可以这样。其实可以多分享，这对我们都市人来说，好像就是，可能前辈的人也没有教我们，所以像骨头崩可以用骨头玉来治疗，对，那像我们就是都市人就被骨头听到要赶快就医之类的、那其实，在森林里面它就旁边就一些，天然的药材就可以让你先做治愈的动作，所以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是收获很大，那对我新的报告。好，谢谢。谢谢这位同学的分享，他有没有觉得很感动，想要分享的？其实郑校长他是一个非常会说故事的人，那我也觉得说我们台大的员工虽然平常接触的比较少，可是我们也值得就是听郑校长这场
演说啦。那刚刚这位同学的反应，我想真正老师里面应该觉得不枉费他从这台东飞过来这一趟。